哎呀，这包子我得全占下，不严媳妇该抢了。老杨这寡送又想告私情，等下可不能轻饶了他。真佩服我的脑袋，这下可没人和我抢了。你这人啥意思呀？让咱姐咋吃啊？大包子你们敢吃吗？肥头肥的拉走都拉不上了。你姐把厨房盖上盘子拿回来。整啥花样我都不信了。本来还想给你整点下酒菜的，这下你一个都别吃了。给妹子。包子好像没那么香了，你说我这嘴咋这么快呢？不用看了，一分钱没有。先吃着再找机会吧，这回也不能硬抢，搞不好俩人一块揍我。这咋又拿一个啊？照这样下去我可就吃不上了。妹妹，就你还是好好看着吧。对，这儿还有呢，有些人就只能干看着。自己的嘴不整齐，也别怪我们对你不客气。硬的不行，只能来远的，得想个好办法。拨出去试一下吧，万一成功呢？哎，你要谁手机响了？那冰箱上，是不是你吧？谁呀？你别笑。整个大青椒就想忽悠我。啊，作业转一个圆圆吗？一天到晚奇奇怪怪的。全吃了还惦记这个，我都买了啊！为啥要给你啊？你又不是没有，这次不是给你囤吗？别稀里巴拉的，总得好意思舍别人。这一袋辣椒吧，哎呦，还个大青椒啊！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叮叮叮，先把肉都给老杨，看看他是啥反应。哦。啊、哎，老杨来了，来，给这玩意有肉啊，给你吃。不知道鸡蛋是我的标配吗？还给我撒糖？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老杨上辈子到底做了啥孽，才变成现在这样？妹夫，你可真是二蛋。别理他姐，听说鸡蛋吃多了不好，正好我也换一个。吓唬谁呢？哼。吃不到就说吃不到，还整个吃鸡蛋不好，也不知道又被哪个专家忽悠了。包不好的给我吃，看我不整你。哎呦，抖抖，哎呦，哎，不会吧，真被我说中了。来，咋了？逗你玩。逗你。戴好你的帽子。给你好的你不要，现在又拿恶心开心，真像个绿头苍蝇，烦死人。这蚊子还挺香，我也得整几个尝尝。来来来，哎，来一个。打打牙祭啊，自己动手，丰衣足食。吃这么多了还吃，蛋都被你吃完了。就这几个罢了。好了，这个小气巴拉的，等下你放下。自家老公害房子，活该你吃不到鸡蛋。你该走吧，你该走吧，我该吃饭了。哎，我不急不急，来，我看你吃肉啊。来，抓狗猪肉，我看你哪吃。啊，我就给你看着啊，看我是怎么吃肉的啊。来吧。有人。啊。哪来的肉？你别笑。哎呀妈。姨父总是欺负小姨，我得替他出出气。
哇哦！姐姐，爸爸还想吃这个。这回姨夫可要惨喽！哎，你俩干嘛呢？妈妈，哎，我们俩逗逗爸爸。好嘞。爸，开饭啦！来吧，今天给小老杨做啥好吃的吗？孩子也在呢，你就知道吃，都不知道露一手啊！男主外女主内，多少年的老传统了，还用我说？那孩子拿的。给宝贝，谢谢妈妈，谢谢小姨，真乖。不客气啊。又你什么事啊？甜甜都知道抢孩子吃的。打他！这是三人啊，真是爽表。哎，知道宝贝，可不能抢我的。哎，你俩，孩子呢？小孩子吃这么多肉干嘛？还不如让我吃了多干活。造孽！妈妈，这大果干都是爸爸喜欢吃的。瞧瞧，姑娘都知道我喜欢吃什么，连孩子都向着他。到底咋回事？谢谢姑娘。这给你得瑟的，以为孩子在我就不敢动手是吧？这咋回事啊？不好意思啊，估计今天拆开的时候沾着辣椒盒了。哎，真抱歉，抱歉，抱歉啊！又难吃了。又你又你，哎。我了，你都不顾孩子吗？小姨，你让姨夫吃吧，我们都吃饱了。行，就是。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姨夫吃大碗，小姨吃小碗。哎哎，咱走走走，咱俩换好换。儿子，这是我让准备的惊喜。惊喜啊！就会忽悠我，我才不上当呢。惊喜没了，这会儿给你吃这个，谢谢妈。等等等等，这是给你吃的吗？你能吃吗？宝贝，咱们吃这个啊！一天不呛，浑身皮痒，早晚得把它收拾一顿。他是不是想玩蹦蹦床？是。蹦啥也没我的好吃。烦死了！给宝贝。婆婆做的这个鱼，我是一回都没吃上，真是佩服老杨这张嘴。也不知道给我包几个。看见没？我这还有几个呢。我看你是驴食胆子表面广。我一看这大碗就不简单，浑身上下都写满了套路。哇哦！婆婆今天让孩子端来，这其中一定有蹊跷。哦，撒老杨这回又要看走眼了。媳妇儿，这是良心发现了吗？怎么突然对我这么好？哎，这要今天懂事了呀，还知道弄几个给我吃？那是，我不得让你先吃饱吗？一般我都会留一手。你可拉倒吧。你吃饱没呀？啊，饱了。我看你差不多了是吧？如果我没记错的话呀，肯定是啊。啊！